一位网友因为咳嗽，在3座城市的4家医院先后被认定为癌症，最后确诊为误诊。对，你没听错，这4家医院还是跨城市，但是结论是高度一致，恶性必须马上手术。你是不是感觉离谱啊？这位网友一开始是在广东东莞，因为咳嗽的厉害，去医院做了一个 CT。这个医生看完报告之后啊，直接说这是肺部结节，恶性的，必须马上手术。当时呢，他没有完全相信，转头就去了深圳，挂了一个专家号，做了更贵的检查。这个结论也是一模一样，恶性不能拖，否则随时都有生命危险。这位网友还是没有相信，后来他又去了第3家，是武汉的一家权威医院。武汉的专家反而更厉害了，反复强调这是要命的东西，必须手术。他心理上应该已经承受不了了，在这里他已经默认为自己是癌症了。他回到了广州，立刻找了一家医院，直接准备住院手术了。在手术之前，按照惯例要做一个加强 CT。这报告出来之后，这位网友和他老婆一起去看结果，但是主刀医生没有在，只是一个助理医生值班。然后这个助理医生看了看片子，就说了一句：“你这个肺部很干净啊，什么问题都没有。”你们说说，这4家医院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才是值得我们思考的地方啊！这4家医院在不同的3座城市，不同的医生，不可能串通啊，但结果是高度一致，都错了。这原因到底是出在哪里的呢？这个没有人敢下结论，但是这个网友的经历至少提醒我们一件事情：生病可以急，但在做重大决定之前一定要慢下来，多留个心眼啊！